姐妹们，终于要出院了哈！等吸完这点氧呢，我就可以直接办理出院手术回家了。我是21号那天晚上就是突然剧烈的咳嗽，然后又发烧，于是呢，当天晚上我就直接赶到我们这个市里面的医院来住院了。但是住进来呢，就是做了一系列的检查嘛，然后呢就打那个吊瓶，吊了，今天是第几天了？今天第5天了吧？就是反正治疗就是一直在打吊瓶。本来那个医生呢，他是建议我去做一个那个肺部的 CT， 但是我想到做肺部的 CT 的话，它肯定是有那个辐射呢对宝宝肯定是不好的，所以说我就没有去做就直接就是打点滴。反正现在今天第5天了吧，他已经就是控制了，就没有那么咳了，就是偶尔还有一点点咳，有一点点白色的那个痰。但是医生说这个不打紧，就再吃几天的药，可能就差不多，因为毕竟我咳了1个多月，快2个月了，这么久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就是马上可以回家了，心情确实是有点激动啊。我这次住院的话，从在我们县城到市里住了整整差不多就是10天的院了我就希望我的2个宝贝他们能坚强一点，因为现在是28周加3了吧，然后还有2个多月，我希望他们坚持到还有2个多月，一定要足月健康平安的来到我身边。当然了，我也会尽我最大的那个意志去坚持，一定让他们足月至少是37周以上，38周、39周才出来给我们见面。加油加油加油！